洗衣机洗衣服时咔啦咔啦响，一般就是这个齿轮这里在响，这样它卡不住了。像这种情况怎么办呢？这时我们把离合器这里看，这里有一个螺丝，我们把这个螺丝给它紧一下，这样好，我们给它拧紧了，你看现在就咔啦咔啦响了，在这个齿轮这里它就可以卡住了。一般就是这里造成的这个洗衣机咔啦咔啦响。